这一次我去了仙台，跟朋友一起去露营，开车大概一个半小时就可以到了。先去柜台 check in， 然后听露营场的介绍。一开始云天，怕会下雨。后来东西拿出来时候，看到太阳出来了。我们露营的地方旁边有窗，非常的舒服。万一下雨，我们装了帐篷，东西都从车子拿出来了，现在就要起火。我非常喜欢这个起火的流程，火力已经稳定了，现在就要开始烤食材。首先我们烤了乌贼，在现代可以买到很多新鲜的食材，烤到香香的，超级好吃。我朋友还带来很多寿司的食材，它是穿烫过的贝跟小红瓜。没想到在露营的地方还可以吃马吉寿司，在露营一定要吃的就是阿希酒，橄榄油跟蒜都超级香，还有准备高级食材阿瓦比，不用复杂的调味，淋一点酱油，然后一点奶油就完成了。如果要的话，在柜台可以买爆米花，食材都准备好了，你只要混在一起加热一下就好啦。这种东西跟小朋友一起也很适合哦，因为我们去的时间是冬天，在现代晚上会更冷，所以我们决定在小屋里面睡，但是饮食都在外面享用的。外面开始更冷之前，我们赶快开始准备火锅。这种料理冬天时候享用非常的适合，不需要复杂的材料，使用当地的材料煮一煮就好啦。当然我们准备了各种很好喝的饮料，我朋友准备了特别好喝的 sake， 跟火锅一起超级无敌的组合。天暗了就开始下雪啦，有火就不怕，我们就继续吃哦。它是在现代很有名的炸豆腐，用烤还是做煮物都很适合，这样子切成薄片再烧烤一下也很好吃哦，沾一点酱油跟七米酱就够啦。慢呀，说到现代一定要吃牛舌，做成串烧也很好吃。肉块这样子拌一拌，烧烤又香又可以去掉多余的油分，炭烤的牛排也超级好吃。在现代的沙西米也很好吃的，因为太好吃，我出了大声音，还好隔壁没有其他的人。好幸运的是，下雪停了，就开始看到很多星星。我又把手机拿出来拍一下，没想到可以拍出来这么漂亮。隔一天天气也很好，我又散步了一下下，又看到几个厉害的人。不管在哪里，我一定要做早上的仪式，就是要做咖啡。有在磨咖啡豆就会醒起来啦。因为少带了一些东西，我就用现成东西来凑合泡。不管怎么样子做，自己现成磨自己泡的咖啡最好喝，尤其是在外面这么冷时候喝，真是太棒啦。利用剩下的食材，我做了乌拉玛奇，里面有装鳗鱼、小红瓜，还有乳酪，很好吃，但是很冰。回去时候又开始下雪啦，非常感谢我的朋友们，下次我们再去哦。